可以不要动不动就说啊，我走不动呢，我很累，我坐一下。啊，有椅子，那里好凉。我脚好酸。你抱抱放下，你去拍，你去呢？惹毛男友的10句话。耶！真的没，然后刚好就这样绕一圈回来，都先很重要。世界猫头鹰区的。Kitty，他耳朵洞好明显哦。他不喜欢这种叫。好了，快看他们！那个。 I don't know，做个窝吧。